今天收到了一把破损非常严重的牛角梳，是一位扫地的保洁阿姨拿来让我修的。我看到破损的牛角梳基本没有维修的余地了，而且估计修好了也没办法梳头了。我和阿姨说，要不别修了。阿姨很失望地说，这把梳子是她已经离世的父亲送的，从小一直用它梳头，都10几年了。今天在收拾的时候发现了这把梳子，刚好通过视频认识了我。孩子快生日了，他想给孩子一个惊喜，可是买把新的比较昂贵，对于一个单亲家庭而言，阿姨的收入是瞒不了的。听到这里，我决定免费给做把一样的牛角梳。做完后，阿姨问我要多少钱，我没要。做好的是一把普通的牛角梳，修复的却是阿姨对女儿的爱。我用6个小时免费帮阿姨做把梳子。